大家好，我是大连，这个俺姨家盖房了，说了叫我来拆空调的，我也不是一个拆空调，我没有干过这活啊。俺姨是拆我空调是200块钱，为了省这钱呀，叫我来拆的。我也是临时学的，也不知道会拆不会，反正拆坏一半是3000。抖音上看着学着嘛。应该是学着是很方便的，拆着应该是没有啥问题的，对不对？第一步这盖房就是先把空调拆了啊。先腾力量。对，来，这事我都拿来了。来，啥也没有学会就学会现在他用的是这扳手溜楞。那你工具肯定先到位啊。来，那点东西。啥都得学是吧？那你，大娘，呀，阿姨了，那150的，哎，那150的，搁这儿呢。来拆空调的呀？好，那俩给我拆空调，我不省200块钱。哎，你看他点的给咱比较能大。我不会拆呀。不会拆，你会拆谁拆？你年轻不比我强。我拆了又不安，到时候多大价格？会拆了照人拆。那你那人给我说说你会拆吗？喝酒去了呀？真有喝酒去。咦，他那边成天喝酒。他那是用这东西拆的，给你拆点吃。中啊！遥控器在哪儿的？不拉闸呀，别拍，不拉闸，不拉闸。未来几天，俺姨跟俺姨夫都要住这里。临时住所。还老住啊？这也是篷布吧？这是帆布，不是帆布。老外说黑，老外说我为了买那好色化妆品查查。我穿着衣裳，咱不说个主呀，我穿着让咋了？别真黑。我都说呀，你不穿成熟一点，看人家季春儿脸呀。那上边说着是，开到16度，然后等到冷却10分钟。弄的。买的呀。帽子谁会信给我？我得找他去。这我打电话不接，俩人拆空调，大龙门关的。好。你说这班子俺家都有这一号？有啊。咋的？要我说俺放到哪儿吧？那放到片儿来。是空调是片儿接吧？那空调刚都收到那空调主机里都脱了。咦，我也想着，我给你找空调是片儿收住的。操，我这是啥也不懂的。黑的，我也怕晒黑。就拆这俩的，先拆这个细的，然后再拆这个粗的。上吧，30秒够了。够了。安空调。给关，给电源也拔了啊。好嘞。他使人家弄的200。搁这儿先拧住吧。拆完之后搁这拧上，防止灰尘啊。反正给找了一大堆。密封一下。这关键你为搁手机上学还给我装？装我不会装啊。不会装也得装，你都不会学。我装着不中吧？年轻人搁手机上学啥不会呀？主要是啥？主要省钱。主要省钱。我使人家装上的200。电源拔了没有？叫我瞅瞅啊。搁这儿。哎呀，歪了。姨，你先说拆空调的事吧，别跟人说种东西的事。OK， 主机完事。主机完事。我站洗衣机上吧。耶，洗衣机我粘烂不划算呢，我给你不要提子一块，不要多少。我也没给外钱晒，我哪没有钱。好。捉老紧呢。推，一直正推了。呀，这空调马上拆完，最后一说一拆都脱了啊。学完咋装空调的？今天空调再来我装。我使人家掏几百块，你来不是省钱？盖起房我给寄出去俩院剩一间卧室，叫你来住，人家干的不赖。还有么？那人家学装修房子。你这脱了吧，就这吧，就这。不让。
这是车衣自己编的吧？嗯，从。